啊，你好啊，你好，你好啊，你是我这是店长啊店长是吧？啊，你田中怎么居士啊，啊？你怎么称呼？我姓关，我是你粉丝啊，非常感谢哈啊，我非常感谢啊，谢谢谢谢谢谢，不客气，行，有点轻啊，可以。我经常看你的作品啊，你看经常刷我的作品是吧？粉丝，行，这我发了是多长时间了？啊，2楼是吧？啊，2楼。啊，行。这么大的地方啊，可以，这地方也环境比较优雅啊。这个整体的这边，咱装修整体的比较温馨啊，是不是？啊，这个行，看在哪个地方画画比较方便呢？画画。我经常看你的作品，然后我感觉可崇拜你。啊，谢谢谢谢。相约在蓝天下，我们又分别在天涯。你说你深挚爱我，你问我哪里是我的家，你问我的家，我告诉你家，你去没去过青海湖？翻没翻过巴颜喀拉？你听没听过一首歌？看没看过一幅画？就在那高高的高原上，洁白的帐篷，盛开的格桑花。那就是我的家，那就是我的家。相约在蓝天下，我们又分别在天涯。你说你深挚爱我，你问我哪里是我的家，你问我的家，我告诉你家，你去没去过青海湖？翻没翻过巴颜喀拉？你听没听过一首歌？看没看过一幅画？就在那高高的高原上，洁白的帐篷，盛开的格桑花。那就是我的家，那就是我的家，那就是我的家。你是我的粉丝，咱们也算是缘分，咱们在咱店里合个影吧。鸟语花香啊，富贵花开，有这个国花、牡丹和紫藤。啊，非常喜庆啊！好，可以，直接找地方挂上就可以的。啊，这个直接挂上就行。这片你拿着那个老师桌上。行行行，可以。你洗手是吧？我找地方洗。洗手间搁这。哦，这个地方。好。
这都是调料是吧？对，然后这边是先切水果。这都是调料，这么多啊？对，都是的。这么多调料。你看，好，不要太辣了，太辣了啊，随便弄一点都行，不用啊。行，好，谢谢。这个是啥呀？这个是那个梨子啊，尝尝酸木梨子。尝尝。随便放吧。对，哪里放就放个4个的，尝尝。有番茄的，一个菌汤的。可以。给你我平平淡淡的等待和守候，给你我轰轰烈烈的渴望和温柔，给你我百转千回的喜乐和忧愁。这个白的是倒的是什么？倒的是那个牛奶啊，牛奶是吧？肉会嫩。是用鸡皮包皮，然后比较方便，点可以放。给你我轰轰烈烈的渴望和可以好，谢谢店长和这个美女啊。好，非常感谢，咱们也算是缘分，今天能够碰到。可以给这个。咱这个主要是依然是高美超。可以。24个小时要高美，咱可以多喝一点嘛。可以。咱没有销售进口吧？没有。给你我轰轰烈烈的渴望和温柔，给你我百转千回的喜乐和忧愁。这个磨足15秒，后说是7上8下。所有的所有，给你我平平淡淡的等待和守候，给你我轰轰烈烈的渴望和温柔，给你我百转千回的喜乐和忧愁，给你我微不足道所有的所有，给你我平平淡淡的。我们先过去了啊。好，谢谢。吃好了，谢谢这管店长啊。好，谢谢美女啊，我们先过去了，打扰了啊。好，谢谢，行，好，那我们先过去，店长啊。中。好，谢谢美女啊。好，好。你吃好了，几点？好，谢谢，我们先过去了啊。好，再见啊。好，再见。这个送的水果，这个送的瓜。